咋了？咋了？他拉屎了。小孩子的尿屎又不臭，那你来换。我去把尿不湿拿去。天天给你带小孩，带小孩，我还在上班呢，还要给小孩子喂奶、换尿不湿啊！我是个大老板，又不是小老板，我把你们小孩都扔出去，你信不信？再大的老板，你得报税。K.O. 加油！嗯，哦呵，放进去，好，喝喝奶，喝两口。用这个顶上擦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好好。